这首是一首广东歌，是我从事音乐工作里面所写的第三首广东歌啊，第一首跟第二首，第二首我会放在下面那200首歌里面的第一首。这首左右呢，是我送给我的朋友，把我自己的梦想，跟我自己的心中所爱，把我的家人都给他们。广东歌啊，记得的应该有他的歌词的，你们可能就没有了，所以尽量听听看我唱的广东歌。人生要面对几多得失，才愿意给自己一声足够。朋友需要多笑似拥抱，才可以相知相惜。梦想要经历几多风雨。今天来这边啊，简单的讲，我这里100首歌的推广，就推广推出，是我酝酿的大概前后7年的时间。当我发现到 CD 已经逐渐的没有市场之后，我就思考一个问题，以后我们的作品怎么办。那么我就预算100首可以吗？说可以，但是我又觉得我要它的音质被保存的比较好，结果就做了2个不同的音档。你们如果有开这个 USB 来听，车上你们听到的是 MP3，那么我另外一个是 Wave， 那个可能你要回到你的电脑，要通过一些软件才能够开到，它的音质就比较好。其实我自己听的真的分辨不出，而且都接近以前我们的 CD 的那个水平，所以这是我感到欣慰的。但是为了要达到这个指标，我跟我的就是录音师的朋友，我们一起工作了将近1个月的时间，我每一天拜啊文书啊，我们让他继续，我们这里继续，所以花了1个月的时间，重新把这100首歌，从我已经有记录的、已经录制成一些音档的，重新混音，重新做后期处理，甚至于有些重新玩过吉他。或者是加上和声，让所有出来的成品比之前我们听过的都有一个层次的提高，好让拿到这一个 USB 在播放的时候，你们听到的东西都会跟以前的更好，这是我的野心。